铃木奥拓呢，相信大家都很熟悉。自动挡的奥拓呀，市面上的保有量非常的高，它以省油、耐开、后期的维修成本低而非常的受车友们的喜欢哦。那手动挡的奥拓呢，它的油耗就更低了啊，跟烧白开水差不多，油耗可以忽略不计。能开手动挡的宝子们，抓住机会了哟！莹莹的工作呢，就是把每一台车的真实车况跟大家说清楚、讲明白。这是一台15年12月份上牌的铃木奥拓，还是个人一手车哦。目前呢，安全行驶了6万多公里，1.0L 的手动挡，非常非常的省油哦。那说到 1.0L 呢，很多宝子们就问玲玲，空调到底凉不凉快啊？你们放心，我已经实测过了，非常的凉快动人。车况呢，就是只补过几个面的漆啊，原版车况哦，只要1个多就能把它开回家，心动赶紧行动哦。